了。啊？你打算带我去兜风呢？哎，那等我装完这车的。不行，现在就去。哎呀，那走吧。走吧，走吧。啊，走，回来干。行、啊，我带你溜达一圈，要不你闹人啊。走。杨叔，这也进不去啊。再见。再见。这不是雪跟彤彤，他俩都坐下了吗？我不管你到处玩，换台车吧，走啊！我出不来，卡着了。使劲，使劲，使劲！哎呦我的天！杨叔，你快点！啊，这都没有兜风的感觉。我挺快的，我感觉我差你吃香风了吧？那杨叔，你家好。正道的光照在了大地上，把每个黑暗的地方全。